就像你讲下，人气感应英雄有，四野南下路是一声离边，处处得意，天地感理但不发声，圣人感人心，为天下和平，观其所感。为天地但不知情，可见矣。上外山上有德涵，君子以夫受情，错了涵其母。上外涵其母，是在罪也。六字涵其回，乡故家。上外随乡故家，孙不害也。九三涵其果，一枝随翁人。上外涵其果，别不出也。是在随人所食下也。九四将石灰亡，苍苍往来，边疆人书。上外将石灰亡，未敢害也。苍苍往来，未抗大也。九五涵其门，无悔。上外涵其门，是利也。上了涵其父，结舌。上外涵其父，结